高文中在网上找白英爱聊天。哎，纽约那么好玩，你怎么在网上没出去？这的天气非常糟糕。怎么了？昨天下雨，今天又下雨了。这个周末这儿天气很好，你快一点回来吧。这个周末纽约也会暖和一点。我下个星期有一个面试，还不能回去。我在加州找了一个工作，你也去吧。加州冬天不冷，夏天不热，春天和秋天更舒服。加州好是好，可是我更喜欢纽约。